7月10日下午，海南航空在北京首都机场希尔顿酒店隆重举办了北京、帝华纳、墨西哥城国际航线发布会，多位重要嘉宾出席了这次活动，共同见证这一重要时刻。在发布会上，海南航空宣布将于7月12日正式开通北京、帝华纳、墨西哥城航线，每周执行两次往返航班，去程航班期为每周一、五，回程航班期为每周二、六。去程航班计划于北京时间20:35从首都国际机场起飞，当地时间17:55抵达帝华纳，随后在当地时间19:55从帝华纳起飞，于次日0点抵达墨西哥城。返程航班计划当地时间2点从墨西哥城起飞，当地时间4:15到达帝华纳，随后在当地时间6:15从帝华纳起飞，于北京时间第二日9:55抵达首都国际机场。以上航班信息以实际查询为准。北京、帝华纳、墨西哥城航班的开通，连通了这三座城市，不单进一步促进了中墨两国的经济文化交流，亦为旅客提供了更多的出行选择。墨西哥城是墨西哥首都，亦是墨西哥最大的城市，其独特的文化遗产和热情的民族风情吸引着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。帝华纳作为美墨边境城市，和美国加州的圣地亚哥接壤，而且帝华纳机场和边境快速通关相连，可以通过跨境桥步行进出美国，咁对于圣地亚哥附近的华人来讲，意味着亦可以唔使再从其他城市中转，实现直飞中国。发布会上，海南航空控股股份有限公司董事长祝涛表示，海南航空北京、帝华纳、墨西哥城航线的开通，不单为两国游客提供了更加便捷的出行选择，亦让更多的旅客有机会亲身感受两国的独特文化魅力，加深了两国人民的友谊。作为中国内地唯一一家 Skytrax 五星航空公司，海南航空始终致力于以高品质的安全航空服务、丰富的航线网络，为全球旅客创造美好的旅行体验。未来海南航空将进一步发挥航空业务优势，筑牢安全底线，以五星航空的服务品质为游客提供超越期望的服务体验。墨西哥驻华大使斯瓦德表示，我们无比盼望着7月12号北京、帝华纳、墨西哥城航线的顺利首航。这条航线不单把两国首都相连，更为加深中国华北地区和墨西哥之间的商贸、饮食、文化、教育、科技交流以及推动双向旅游，架起了空中桥梁。墨中两国的交往最早可追溯至1565年，并在长达250年的时间里面由马尼拉大帆船将彼此相连。我衷心祝愿海南航空的这条新航线能够化作新时代的马尼拉大帆船，御风而起，鹏程万里，经久不衰。